嗨，大家好，欢迎光临岳云爱唱歌音乐教室，我是岳云老师。今天我们要教唱的这首歌呢，是谢怡君小姐演唱的《拍档抖金》。这首歌作曲是陈其信，作词呢是蔡香怡。这是一首升 F 调4拍子的歌曲，也速度呢72啊，1分钟72拍。我们看第一个音是什么？嗦，1、2、3、4，嗦嗦嗦啦咪嗦，咪嗦啦啦嗦啦嗦咪，啦啦啦哆瑞哆啦嗦啦咪嗦。来，这个地方呢，一拍要唱5个音，拉嗦拉嗦咪嗦，咪还要拉长一点哦。为什么？因为这里还有板拍。我们唱的时候呢，应修诶修应像修呜这里要呜啊，然后就喂啊，这里这个板拍啊，嗦嗦嗦拉咪嗦，咪嗦啦啦嗦啦嗦咪。啦啦啦哆瑞哆啦嗦啦嗦咪嗦，当初爱甲入骨，如今可比清风笑过。冷淡态度只剩应受诶。啦啦啦嗦啦啦哆哆啦嗦嗦啦嗦咪。啦啦啦嗦啦啦哆哆啦嗦嗦啦嗦咪，爱甲变心肝人，无通一句好声说。爱甲变心肝人，无通一句好声说。这个好声说呢哈，比如说我们说说明啊，说明会有没有？说明我们说说明啊。但是这个字呢，为了要押韵，救鬼有 a， 应手为也是 a， 所以这个呢，水啊，好声水啊，所以这个呢，请大家要水啊。如果不会国语闽南语不流利的同学，欢迎你写一个岁岁平安的岁啊，好声水了哈。爱甲变心肝人，无通一句好声说。瑞瑞瑞咪咪瑞瑞瑞哆瑞2、3、4，瑞瑞瑞咪咪瑞瑞瑞哆瑞2、3、4。袂输大伫厝内的人客2、3、4。袂输大伫厝内的人客2、3、4。我们唱到这边呢，主歌第1段就唱完了，后面主歌第2段呢，嗦嗦嗦啦咪嗦，咪嗦啦啦嗦啦嗦咪，啦啦啦哆瑞哆啦嗦咪咪嗦。嗦嗦嗦啦咪嗦，咪嗦啦啦嗦啦嗦咪，啦啦啦哆瑞哆啦嗦啦咪嗦。当初千金不换，就怎换爱甲生死相对。山明海誓只是嘴顿皮有2个字来。当初千金不换，就怎爱甲生死相对。山明海誓只是嘴顿皮。就怎生死相对这个对呢我们说爱考过爱对咯，有没有爱哭又爱跟这个生死相对呢就是这个就是生死相随的意思了这个山明海誓只是嘴顿皮这个山盟海誓只是嘴巴说说而已这没有真心来继续来，啦啦啦哆哆瑞哆哆哆啦嗦嗦啦咪瑞咪，啦啦啦哆哆瑞哆哆哆啦嗦嗦啦咪瑞咪。
爱芳见无地找，见面不是地冤家。爱芳见无地找，见面不是地冤家。瑞瑞瑞咪拉嗦，咪瑞哆二三。瑞瑞瑞咪拉嗦，咪瑞哆二三。一生一世遐长，怎样过？一生一世遐长，怎样过？二三，来，一生一世遐长是什么？那么长呐，哈，那么长，遐长就是遐尼长呐，就是那么长。一生一世遐长，怎样过？二三，好，唱到这里，主歌呢2段都唱完了，来，我们把它连起来。当初爱甲日滚，如今可比清风照过。冷淡态度只剩应收话，爱甲变成外人，无通一句好声说。袂输大伫厝内的人客二三四，当初千金毋换。就怎爱甲生死相对，山盟海誓只是嘴遁皮。爱芳见无地找，见面不是地冤家。一生一世遐长，怎样过？二三，到这里主歌唱完了，我们来唱副歌来。副歌是什么？爱无真心，那歹当镀金啊！爱如果没有真心，就像把那个歹铜，就是不好的铜拿来镀金，看起来什么？看起来亮晶晶的像金一样，可是事实上呢，哎呀，根本还是歹铜嘛。所以这就是以假乱真啊，滥竽充数啊！来，我们唱。嗦哆瑞咪咪咪瑞哆咪咪瑞哆啦嗦啦哆啦。嗦哆瑞咪咪咪瑞哆咪咪瑞哆啦嗦啦哆啦，爱无真心哪歹当镀金，保存期3年6个月。爱无真心哪歹当镀金，保存期3年6个月。啦啦哆瑞瑞瑞咪瑞瑞瑞哆啦哆啦嗦咪嗦。啦啦哆瑞瑞瑞咪瑞瑞瑞哆啦哆啦嗦咪嗦，虚有的心就来变一，搁骗我为你团团转啊，为你玲珑西啊，然后来，虚伪的心就来变一，搁骗我为你玲珑西。虚伪的心啊，心要闭口哈，啦啦哆瑞来，虚伪的心。就来变钱，搁骗我为你玲珑西。啦嗦哆来咪咪咪瑞哆咪咪瑞哆啦嗦啦哆啦，哎，好熟哦，对啊，跟上面一样啊，旋律一样，歌词不一样，爱无真心。嗦哆来咪咪咪瑞哆咪咪瑞哆啦嗦啦哆啦，爱无真心，哪歹当镀金。你这款男性无坦白，爱无真心，哪歹当镀金。你这款男性无坦白，啦啦哆瑞瑞瑞咪瑞瑞瑞哆啦哆啦嗦咪嗦，啦啦哆瑞瑞瑞咪瑞瑞瑞哆啦哆啦嗦咪嗦。虚华的心啊，又是闭口音哈，来，这个心跟金都要闭口哦哈。虚华的心，早着反背，无需要用生命奉陪。虚华的心，早着反背，无需要用生命奉陪。来，嗦哆瑞咪二三，咪瑞哆啦啦二，嗦哆瑞咪，嗦哆瑞咪，动作爱你，动作害你二三。感情会济啊，感情这个情本来是短短的啦，1/4，可是这里还有半拍，所以要长一下。情
A A Z 啊的有2个音。嗦哆瑞咪1、2、3咪瑞哆啦啦，当作海里感情的债。再一次来，当作海里2、3感情的债2、3啊，对，这个债哈，债有2拍。啦啦哆瑞瑞咪瑞嗦，来，啦啦哆瑞瑞咪嗦咪瑞咪哆哆，这里还有一个小的装饰音哦，啦啦哆瑞咪嗦咪瑞咪哆哆，错爱的人当作是人生的过客。过k 啊，这有装饰音，然后这里还有半拍。错爱的人当作是人生的过客。来，我们从这里这个唱到这里呢，副歌啊就唱完了哈。然后呢，这个 K 呢，1、2、3、4、5、6、7啊，要有7拍半啊。然后间奏7小节之后呢，又要从头唱啊。这个从爱无真心一直唱到这里，这就是我们的副歌。我们把副歌连起来哈，那我们就当做第1遍唱完了，等一下我们来唱第2遍了。来，爱无真心，哪歹当多金，保存期3年6个月，虚华的心就来变质，搁骗我为你玲珑世。爱无真心，哪歹当多金。你这款男性无坦白，虚华的心早着反背，无需要用生命奉陪，当作害你感情的债。错爱的人当作是人生的过客。1、2、3、4。好，间奏呢有7小节，间奏7小节之后呢，要看反复。好，反复我们刚刚前面看过啊，说过呢，反复要从这个 A 段的第2段开始唱，对不对？好，我们现在就来唱 A 段的第2段。A 段第2段要唱到哪里？唱到会过 K 啊，要跳高帽子对不对？会过 K 啊。刚刚这里 K 要拉这么长，现在第2次的 K 就没有这么长了哈，只有 K 只有2拍半，然后马上就爱无真，爱无真要创啥啊？我们看到一个符号叫做蛇扭呢，请往前面啊，蛇扭的特性就是你看到蛇扭要往前面去找蛇扭在这里，所以呢，这个符号就是告诉我们，请把副歌再唱一次的意思啦哈。好，那第1遍是唱到这里，对不对啊？等间奏，然后就唱第2遍，唱到这里过 K， 然后跳这里，然后接副歌啊，这样这首歌才有结束。好，来，我们来唱第2遍接第3遍哈。来，第2遍在哪里呀？当初千金不换了哈，有没有找到？来，找到了吗？在这边有没有岳云老师把谱都拉好了，在这里等你哦。来，1、2、3、4，当初千金不换，就做爱甲生死相对。山明海誓只是嘴遁配，爱芳见无地找，见面不是地冤家。一生一世遐长，怎样过？2、3，爱无真心，哪歹当多金，保存期3年6个月，以为的心就来变质，搁骗我为你玲珑世。爱无真心，哪歹当多金，你这款男性无坦白，虚华的心早着反背，无需要用生命奉陪，当作爱你
感情的债，错爱的人当作是人生的过客，爱无真心，若歹当镀金，保存期3年6个月，虚伪的心就来变质，搁骗我为你玲珑世，爱无真心，若歹当镀金。你这款男性无坦白，虚华的心早着反背，无需要用生命奉陪，当作害你感情的债，错爱的人当作是人生的过客。停。好，这样子这首歌呢2遍半啊，就给大家介绍完毕了哈。